趁媳妇吃饭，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她。吃门来，媳妇儿。还胖，你想吃自己泡去。哎呀，我不吃，我肚子有点不得劲儿。你肚子咋了？消化不好，拉粑粑拉不出来。能不能别这样你吃东西呢？我知道了，我不说了，你吃吧，你吃吧。影响食欲。这拉不出来，我得使点 KC 露。你个死嘴，快点给我闭上啊！影响食欲，专门吃饭呢。你关心我一下不得？我肚子有点不得劲儿。啊，你不舒服呢，你就去厕所啊。上厕所我也拉不出来。我不说了，我不说了，你吃吧，你吃吧，我不说了，你吃吧。又开始吃了，整活计划启动。你怎么回事啊？不好意思啊，媳妇，我没有憋住啊。你都不能挑个时间放吗？啊，人家正吃饭呢。对不起，真不好意思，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别放了啊！再放我走。啊！我又不是故意的，我不放了，你吃吧，我不放了。对不起了，媳妇儿。对不起啊，媳妇儿，真对不起。你不是说你不放了吗？我真没有夹住，好了。你能不能忍一下，忍一下嘛？我不在这肚子了，我起来走走。我起来走走，你吃吧，你吃吧，我起来走走。哎呀，走下舒服多了，媳妇儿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不好意思，我在这儿一走都憋不住，你知道吧？你到底想干嘛呀？我吃个饭，你在这噼里啪啦、噼里啪啦、噼里啪啦，你很恶心人是吧？不是，真不好意思，我保证不放了，我保证。我保证不放了，你吃吧，你吃吧。你还真吃啊？你是不是拉裤兜子里了？媳妇儿，快点把这儿递给我，把这儿递给我，我不盖兜了，快点。